小浪，水都被你弄脏了，这么快下去洗澡，是不是很热？大家好，今天5月1号，我到山上来找个地方住上几天。在家里面出发的，走了几公里，还带了那么多东西，好累啊，也特别热，出了好多汗。好凉快。这个水渠是我们村建的，刚建好没有多久。打点水，再到山上面去找个地方做露营地。今天上山主要是看看有没有牛大力，我还没有听说过我们这边有人挖这种，也不知道有没有，找找看，碰碰运气。我口渴了，喝上一口。山泉水有一点点甘甜的味道。我用一片树叶让水流下来，跑装到盆子里面去。我找到了露营地，树林下面有一块平地，做露营地不错。从这里下去了。对面那些牛在叫。就这块地方怎么样？离水源也近。哦，看到一个好大的蚂蚱。好肥哦。可能是怀孕了，把它放了。颜色很淡。这里以前是有人养羊的，现在没人养了。
棚顶上面这些植物是什么东西呢？好几棵。这里还有一棵青嫩芽呢，挺大的。还是回去把东西放好再说。这个地方好，地面高，两个旁边比较低，防雨效果好。就在这里搭帐篷。我连电灯都带上了。面饼，塑料皮，锅，饭盒。还带了一个移动电源，充满电了。还有2个灯的。把地面清理干净。
在山里面都有这个白花菜，这里有好几棵。这个可以吃的。现在天黑了下来，我担心会下雨。今天干柴回去放着，在树上面那些干柴会干一点。这几天因为下过雨了，地面的都是有点湿的。我在这里带了点猪油渣，鸡蛋也有。
放点盐。花生油。小浪没有饭碗，我捡了个盆子，给他做一个。小浪，你还没睡够啊？来吃饭。